列车即将开始检票了，有乘坐高2、4、6到1检票的排队检票，通过指定的站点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您乘坐的本次列车是由2组列车重连在一起，1至8号车厢为第一组，可能出行体验，需要大家。您手机上贴写的标识说不是那别钱。大包小包过安检，打火机请自取。大包小包过安检，打火机请自取。下雨。
车道范围内。请您把脚和物品收到房间以内。请您把脚和物品收到房间以内。请您把脚和物品收到房间以内。物品收到房间以内。我有点难受。好啊，你说那个家伙没有。应该这样。哟，好好玩啊！好新奇。幸好没有爬，要是爬的话得有多累。我下来再爬，下来应该好。哇，好高！好漂亮啊！哇塞，家人们，你们看，我不太敢。我虽然很恐高，但是我觉得好漂亮啊！哎呀，不行，我有点怕了。你不要往下看。有点老实了。好高啊！哇，这是什么树啊？绿点。哇，好高啊！是。现在看，哦，不对啊，还要进去洞里面。还挺快的，还没打我。到了，天，好快！这太快了吧！扶好老人、小孩带好随身物品。扶好老人、小孩带好随身物品。宣传采访、表演售卖、搭客揽客、社会调查、宗教仪式、商业行为社、自媒体直播、悬挂条幅旗帜等活动。七，如有以上或者其他影响景区公共安全、环境秩序、文物保护等行为，景区工作人员将有权对你进行劝阻、制止。情节严重者将依据《禁止犯法现代人限制推进守护严明农场垃圾上锁并不申请，自行走入通道。开完证一样可以检票乘坐缆车。请您注意脚下台阶，禁止停留，前方右转北8楼。乘坐缆车。请您注意脚下台阶，禁止停留，前方右转北8楼。大疆航空公司客服与航班原理。或改签理由。这个是这个跑的，这个是。我要给意识。那这玻璃上能干多少？是的，这个是个路嘛？啊，那是个路。有一个大概距离了，大概3米0是可行了。
那可以注意了。下雨了，已经下雨了，我感觉。你说那没几次4个1起啊，那年就这，那为了。靠右，靠右。下去，下去。拍完照片可以检票乘坐缆车。乘坐缆车下山可以免费领取1张2层长城线。大姐，也有多少？拍照片在镜头前拍完照片可以检票乘坐缆车。万里桥去呢？是啊。站到边上。你们上哪了？我有吧？这个还可以，这个可以。来等下呀。天高鱼的，我给他讲的不可以的，我给他拍一哎，到这了。
那个我这个是多少钱？你是说的双边镜啊？你是最高的来是吧？最高的不分。啊，再最高点走。你这个货，你们，妈，我给你手机，慢一点。这后我上去，来上来，来上面拍。来吧，哇，你拍，最高点点。哇，那边看那个景又有啥好好看。好。长了啊。OK。不好的就放上来。然后我在这个砖上去看能不能照上，要不这样吧。两个手机照起清清楚，两个手机照起清清楚。我不晓得。往这哪边下去？上啷个噻？哎，啷个没那个带不干？这个地方直接下去。Maintenant. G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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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. Attends, tu fais tout pas. 对啊。是那个吗？啊！再下去懂了懂了，谢谢谢谢。And outside that too. 有需要的朋友，请您按时去排队拍照。
别动啊！就这样啊！可以，很好啊。哦，好看呢！再来一张。我找个人帮我们拍一下吧。姐姐可以帮我们拍个照吗？可以，谢谢啊。好看，我是打开一点。我把眼镜戴上先。来看那个姐姐，看到吗？看姐姐。好嘞，橘子给我。哦，好美，可以 ，OK， 可以 ，OK， 谢谢。我不同意这样啊。还在这不停的看。我是一直看着我吧。不舒服，你要难受你就说哪里不舒服。为什么老想着？大哥，回去啥都没有。我操，这还是。这边呢？嘿，黄花是不？走。梨花吧。什么花？请您把脚和物品收到黄线以内。请您把脚和物品收到黄线以内。工行收款30元。